震时，哪一栋房子会最先倒塌吧？我们准备一个棉纸做的小指头，会为大家介绍紧急避难包里面的物品。就让我们进入科学小教室吧 ，Go！我是卷毛根，我今天要扮演的是坏人。卷毛根变身，哈哈哈！我是坏人。今天我要绑架小孩，绑架谁都可以。学务处报告，现在有不明人士进入校园，请同学立刻回到座位。学务处报告，现在有不明人士进入校园，请同学尽速回到教室。有坏人呢？有坏人！快回教室！进教室以后一定要锁门、锁窗、拉窗帘。门是锁的，怎么可能？窗帘是开的，看不到。不，这个就叫搞笑了。我是老师，我很小，很好欺负。不过里面有可能是很小很弱的老师，就这间了。好，就这间了。门是锁的。快戳！有什么问题吗，先生？你这个坏人！我闭嘴！哈哈，我是卷毛根，我今天要扮演的是坏人。卷毛根变身。